档案，如果说你要把它改一个版本叫删除档案的 FireDialog 的话，在这里 FireDialog， 那其实也是一样，你可以用这两行有没有，然后最后的话呢它会有一个多一 space， 其实就 OK 了、哦、所以其实就把这两行直接拿来刚好 space， 所以呢如果你要删除的话，我们把 这两行加了这两行之后执行，那你会发现一样它会跳出一个对话方块，那会问你说请问一下呢、你要删除的目录在哪里，你就把它选起来，然后按一个什么确定，这时候它就帮我把里面的资料呢、全部都删光光了，不见了、OK， 但是你也不要乱删、比如执行之后的话问你说请问要删哪里，那你不要说 C 碟里面的什么呢 Windows 里面的什么呢 System 32，我这边有个 System 32，如果按个确定的话会怎么样呢？好，所以这就不能乱试了，因为按确定之后哈，其实应该也没事啦。为什么？因为哈，我们这边是找的是它里面的是XL 哦，因为我是找的，所以如果说我把它取消了哈，取消一下，应该它不会跑 OK 啊。所以如果你要把它变成聚集病毒的话，你就这样 star， 意思就是所有东西通通删掉。如果你做这件事情的话，那一台电脑可能就无法开机了哦。OK， 所以特别注意，也就是说那个VBA 哈 ，Excel 开启的时候，如果你里面有 VBA， 它会警告你要不要启动。那如果你启动按下去的话，那是你按下去的，跟我无关哦，所以它要撇清责任哦，对。那一般当然是没有人这么无聊啦哈，做这件事情，其实你知道怎么把。就是目录这边有没有目录改成那个根目或者有没有随便几个动作啦，说真的那一台电脑就挂掉了，所以其实 VBA 这部分还蛮危险的所以也要谨慎谨慎使用，不然的话一不小心呢那个电脑就挂掉，尤其删除档案这部分要特别的小心。好，那这个部分的话是有关删除档案可以那个那再来的话呢，我们后面会来讲到有关，当你把这个东西都全部都转存出去之后的话，那接下来当然我们假设有13个档案，可是我有没有办法说，最好是我干脆就是直接把它输出之后，输出到哪里呢？输出到我桌面上面这一个地方，最好是顺便帮我寄给什么呢？这一个每个班级的导师。那我如果刚好也有每个班级导师的 email 信箱，那这边为了这边我好像在 Excel 我们这边云端白板里面吧今天的部分是第七这边有个工作表清单名称，那你把它打开往下卷动，这边就有清单 email 有没有甲班到亥班的每个老师的 email 信箱，这个 email 信箱是我乱找的啦。因为我为了练习，当然你也可以真的将来可以试试看。好 ，OK， 所以你需要个清单，有个 email 信箱。再来，我们可以怎么样？用一个外挂 Outlook， 所以特别注意啦，因为 Outlook 这边比较麻烦的地方就是说，我们会需要设定。那除了设定之外你恐怕也需要一个就是那个哈 mail 的一个账号，它现在好像是不是改名了？他现在好像叫 outlook.com， 所以你可能要到那个微软的网站上面去注册一个账号。OK， 好，你必须你不，当然好像你用 Gmail 可以啦就是里面设定有一个，反正你只要设定一个可以寄信的 email 信箱就好了。那这边我是用，假设用 Hotmail 来寄的话，那里面有这些相关设定。第一个你进到里面之后把这些相关填一下，包含就是它的 POP3 跟 SMTP 这边都要填，还有你的账号跟密码，其他设定记得外寄的伺服器这边一定要打勾， SMTP 呢需要验证，那验证哪些东西这个可能要改一下，这个如果没改的话那你的信件就寄不出去了，所以 Outlook 可能要先设定好。再来呢你需要做什么特别注意，就是说这个是一个范本，叫什么呢？用 Outlook， 不过你要先把上面先确定你的 Outlook 可以寄信了，
下面这部分呢才可以继续。如果你上面没设定好，下面也是不能 work 的。 OK， 所以这边特别注意 啊，因为 我这边的电脑 Outlook 设定可能有点麻烦，要设定很多地方，所以这个是确定 OK 没问题的东西，所以请各位等一下可以试看，或者回家再试也没问题。那里面这个范本里面我们来看一下怎么产生外挂的重点，其实没有很多东西哦。关键就是说，第一个我要产生一个 Outlook 的一个什么呢物件，那我可以用语法，前面都用过叫 CreateObject， 所以你会发现 CreateObject 真的非常好用。后面的话呢告诉他说，请你帮我把那个 Outlook.application 怎么样，帮我把它启动起来，产生一个物件，物件名称就是这个，叫这个我们自己取的变数名称 set， 这个东西它是一个 Outlook 的物件，那有点像是它帮你启动 Outlook， 可是是在背后启动，启动到哪里呢？记忆体里面，所以 Outlook 已经在记忆体里面开起来了。再来的话呢 create item 0指的就是说帮我，有点像你启动 Outlook 接下来你要做什么，按一下那个新邮件嘛。新邮件呢实际上在这边就是 create item， 编号从0开始，所以这个时候的话会有个新邮件 outmail， OK 有没有启动 Outlook， 可是这个时候你是看不到的，它在记忆体里面运行新邮件啊。这个新邮件里面的话 with 这个新邮件里面的话呢，第一个 to 指的是什么，你要寄给谁，哪一个那个什么呢工作表，我这边是有另外一个工作表，那个工作表你可以怎么样把这边的这个清单有没有，因为把这边清单再加上这个 email， 因为把 email 信箱这边好了，把它怎么样把这个 email 信箱的范围再把它选起来，选起来之后的话把它贴到哪里呢，这很难选，把这些Ctrl-C，其实我主要是，把它放到甲班的这个范围好了，把它盖过好了 OK ，那这边把它改成好，那也就是说一样，这底下这个删掉了，这不用，在 I 栏一样是清单，在 J 栏，是 email 信箱，所以呢我可以怎么样呢可以把这个刚刚的程式里面这边的那个 to 的话改成这个，把它改成什么，去成甲班好了，这边改成甲班，甲班里面的什么呢range， 不过这个 range 可能要改成 sales， 因为你将来可能要跑一个回圈，如果你不跑回圈的话，那你这边我的 email 信箱的话就把它改成 J2 J3 J4， 一直到 J14 OK， 那我假设是要寄给甲班的那个导师的话，那因为我的 J2 是这个，就是甲班他的有没有，所以当然先测试是只寄给甲班，或者你这边可以改成你自己的 email 信箱，然后呢 CC 的话是所谓的什么附件吧，然后 BCC 的是密件副本，那密件副本，这个是我的 email 信箱 OK， 我有 Hotmail 也有 Gmail OK，那当然你这个地方，因为之前有同学呢，都有测试，那我一定会知道为什么，因为他数字贴上之后他就没有把 BCC 这个拿掉，然后呢他只要测试我就收到，测试我就收到，所以我会收到很多同学寄来的信件，因为你只要测试我就会收到你寄来的，我也知道谁做了测试，因为这是一封来自什么VBA 邮寄的信件等等，他这边 subject 主旨 body 是里面的内容，当然你这个地方都可以改attach， 特别是 attach add 这个指的是路径，所以将来你那个路径，你可以改成一个 path 再加那个档案有没有 space and， 其实就是我们刚刚写那一段，那最后的话呢，记得就是点 send， 他就把这一封信给 send 出去了。那不过，它会比较麻烦， Outlook 里面呢因为你 create 它，可是 Outlook ，当然也不是，如果你这个是一个病毒，它会怎么讲，它会一直跳出那个讯息，所以，在 Outlook 里面，特别注意，如果说你不希望，在 VBA 里面 send 一封信它会跳一个讯息， send 一封信跳一个讯息的话，记得你在 Outlook 里面，它里面有一个也是一样
箭头里面的信任中心，你要把信任中心里面的这个、哦、不要警告这个要选举，不然的话每一次、哦、他就会跳，只要寄一封信他就问你要不要寄，那你要按寄他才会寄，那就每一次都要很麻烦嘛，所以这个时候你在 Outlook 里面要怎么样，要开启这个信任，不然的话每一次都会跳，哎，你就可以跑一个回圈，他就一直跑一直跑一直寄一直寄了。那、啊、这个功能、哦、其实蛮多同学测试都没有问题啦，因为我也都看到了，但是会有一个问题发生，就是如果你们公司的那个 mail server 比较敏感的话，那你又连续寄，他会认为你是不是怎么样，就是说、哦有病毒，或者是说 有一些不正常的寄信，这好像我之前讲过，所以、哦、你如果说会有这状况的话，之前有同学问我说那怎么办，很简单，你寄一封信停个一分钟好了，一分钟之后再寄第二封信嘛，反正就让他慢慢寄嘛，那 server 也不会觉得说哦，你这个是可疑的，所以呢就必须学一个之前讲过 application.ontime 让时间有没有停个一分钟，好，前面有讲过嘛、哦、可以试试看。OK， 那这个地方的话呢，我想各位试一下、哦、这个如何用那个 Outlook 寄信、哦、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那因为这个部分、哦、需要做一些比较复杂的设定、啊、那所以我大概讲一下，那范本部分呢在云端上都有，请各位、哦、自行再做个测试吧、哦、我想这应该没问题了、哦。